诗篇18篇，上主的奴仆大笔的诗交予圣乐长。上主救伊脱离对敌甲扫罗手的时，伊对上主念即个诗讲：上主，我的快乐啊，我敬爱你。上主是我的山岩，我的要塞，我的拯救者，是我的上帝，我的石盘，我要倚靠伊，是我的盾牌，救我的快乐，我的堡垒。我要求叫应该受称赞的上主，我就得到解救脱离对敌。死亡的锁填我，毁灭的大水互我惊，阴府的锁捆绑我，死亡的罗网网着我。我伫苦难中祈求上主，对我的上帝求叫，伊伫伊的殿内听我的声。我伫伊面前会恳求，有入伊的耳孔。伊受气，地就摇绝，山的地基嘛震动摇搁绝。对伊的鼻孔有烟冲出，对伊的喙有火发出，连土炭嘛倒起来。伊踢开天，亲身降临。伊脚下有厚厚的乌云，伊骑天使基路伯在飞。伊坐风的势冲落来，伊用黑暗做伊秘的所在，伊用水甲密云围起来做帐篷。冰炮甲跌倒的炭对伊临在的光射出来，突破黑暗的密云。上主伫天顶弹雷，至悬上主出声，搁有落炮甲跌倒的炭。伊射箭，互对敌四散。伊发出声呐，互因混乱。上主，你一个责备，你鼻孔会开一个出，海底就露出，大地的根基嘛露现。伊对顶面伸手救我，对大水甲我救出来。伊救我脱离凶猛的对敌，以及怨恨我的人，因为因比我较强。我拄着灾难的日，因来攻击我。毋过上主是我的倚靠，伊带我到开阔安全的所在。伊救我，因为伊爱我。上主因为我正直报答我，因为我的所做清气报赏我，因为我遵守上主的道路，毋捌做歹离开我的上帝。伊的律法我拢有遵守，伊的礼仪我毋捌放煞。我伫伊的面前无通指责。我保守家己离开罪恶，因为我正直上主报赏我。因为伫伊的目睭前，我的所做清气。主爱的人，你用主爱对待伊；顺全的人，你用顺全对待伊；清气的人，你用清气对待伊。毋过奸诈的人，你用冤巧对待伊；困苦的人，你解救伊；自高的人，你甲伊降低。你点着我的灯，上主，我的上帝，甲我的黑暗变做光明。因为我倚靠你，会当攻破敌军；倚靠我的上帝，会当跳过城墙。这位上帝，伊的道路完全，上主的话有过火锻炼。我靠伊的，伊做盾牌保护因。上主以外，减有别个上帝；我的上帝以外，减有石盘通倚靠。伊就是迄位用快乐做大下我的腰，互我的路安全的上帝。伊互我的脚亲像鹿高走，搁互我徛在伫悬的所在。伊训练我的手高高剑，互我的手划开重的弓。你的盾牌解救我，用正手扶持我。你屈家，甲我高升做大。你互我踏下地开阔安全。我的脚毋捌脱裤。我对我的对敌到入着因，因无灭亡，我袂倒转。我拍因舔舔，互因爬袂起来，到因倒伫我的脚下。你用快乐做大下我的腰，互我咬高剑。你互攻击我的人，拢降服伫我下面。你互我的对敌活转身逃走，互我消灭怨恨我的人。因求叫，
无人救因，叫上主，伊嘛无应。我甲因堆到喙，亲像土粉，互风吹散；甲因摒出，亲像街路的土糜。你救我脱离反叛我的人民，你设立我做列邦的头。我毋捌的人民为服侍我，因一个听到我的名就顺服。外邦的人屈身投降，外邦的人衰退，惊吓硬后带，行出因的阵地。上主永远活着，愿我倚靠的石盘受称赞，愿救我的上帝受高举。伊就是为我伸冤迄位上帝，伊互众人降服伫我骹下，伊救我脱离我的对敌。上主啊，你提拔我较悬攻击我的人，你救我脱离强暴的人。上主啊，因为安尼，我要伫列邦中感谢你，唱歌称赞你的名。上主赐极大的救恩，互伊设立的王，施落主爱，互伊抹油竞选的人，互大笔甲伊的后代直到永远。